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跟大家分享几款空气炸锅的经典菜谱。用空气炸锅来烹饪食物，省时省力，而且在烹饪过程当中所加的食用油也减少了一半，并且在烹饪过程当中也不会像炒菜那样烟熏火燎。飞利浦这一款还能够有效的减少食材中的脂肪。用空气炸锅能够比传统的油炸烹饪出更健康的食物。首先要跟大家分享的是蜜汁鸡翅。Costco 买来的鸡翅膀大约900克，加适量的酱油、1大勺的蒜粉和1大勺的红椒粉，以及1大勺的红糖一起腌制。其中的胡椒粉喜欢吃辣的可以用辣椒粉代替。腌制半个小时以上，将腌好的鸡翅摆入空气炸锅的篮子中。我会再刷一层韩式的烧烤酱。如果你腌的鸡翅够味儿，不用刷也可以。上面喷上鳄梨油。空气炸锅设定350华氏度，先烤12分钟，然后将鸡翅翻下面，再刷一些烧烤酱，继续再烤8到10分钟。将剩下的腌料拌入1大勺的蜂蜜，刷在已经烤好的鸡翅上，可以再送回空气炸锅再烤2、3分钟。烤好后，鸡翅外面金黄色，非常的诱人，里面的肉质鲜嫩多汁。如果是烤箱，大概需要成倍的时间。第二个跟大家分享的是香酥的日式炸虾。去壳的大虾500克左右，用葱姜料酒和适量的胡椒粉腌制20分钟左右。再调制一个挂浆的壶，1粒鸡蛋加1/3杯中筋面粉，1大勺淀粉，1/8勺的小苏打，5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一起搅拌均匀，搅拌成稍稍有点流动的糊状即可。然后将腌好的大虾均匀地沾上面糊，外面再裹上面包糠，稍稍静置几分钟，摆入空气炸锅的烤篮中。摆的时候尽量都铺开，如果摞在一起，出锅的时候裹的粉浆会掉。均匀的喷上一层油。空气炸锅设定350华氏度，烤8到10分钟。烤这个虾的时候不需要翻面，中间可以稍微再喷一点油，烤至金黄自己满意的颜色就可以。如果用传统的油炸，外面的面包糠会很吸油，这样做出来的虾外酥里嫩，吃了半盘子也不觉得腻。第三个是蜜汁叉烧。这次我用的是1包2条的猪里脊肉，也可以选用梅头肉，大约2磅左右，切成半个巴掌大的长条，加入2大勺红糖，2大勺的米酒，1小勺的五香粉，1小勺的胡椒粉，再加入1/4杯的酱油，我还加了1小勺的蒜粉，再加入1大勺的老抽来提色。然后将它们抓拌均匀。我虽然买了这个做叉烧肉的腌料，但是我没有全用，只放了一点点。也可以用红曲米粉来代替。再用签子在肉上扎几个孔，这样腌制的时候肉会更加的入味。然后腌制6个小时以上，最好是隔夜腌制。第二天将肉拿出来摆在盘子上面，再喷一点油。再强调一下，使用空气炸锅的时候，最好要用这个牛油果油。牛油果油的好处，我会在下一次的视频中详细介绍。喷好油的腌肉再静置20分钟左右，在空气炸锅的烤篮内先铺上一层锡纸，然后再将肉摆上，将温度设定350华氏度，烤12分钟，然后翻面。将腌肉的酱料再刷在上面，视情况再烤8到10分钟。将1大勺蜂蜜和剩下的腌料混合一下，刷在烤好的肉上，将温度调至300度，再烤5到8分钟，中间也要翻一下面。看着就很有食欲的蜜汁叉烧就做好了。用空气炸锅做出的叉烧肉不干不柴，非常的入味儿。做好后切成片儿，凉着吃就可以。再煮一碗叉烧面，配上这个叉烧肉，淋上自己调制的酱汁，随便拌个青菜就已经很好吃了。这样做出来的叉烧还又简单又快捷。
第4道菜是麻辣鱿鱼，我用的是2条冰冻的墨鱼，解冻后除去里面的内脏，再切成长条，然后开始腌制。放入1大勺的料酒，1大勺的孜然粉，1大勺的酱油，1小勺的红糖，1大勺这个韩式的蒜蓉酱，刷拌均匀，腌30分钟以上。然后将鱿鱼条摆入空气炸锅的网篮内，注意啊，不能够放锡纸，如果放锡纸的话，这个鱿鱼就会出水。空气炸锅375度烤10分钟。喜欢吃辣的可以再撒上一些辣椒面儿，也可以视情况再烤个3-5分钟，这样烤出来的鱿鱼比用烤箱烤的要香出不知道多少倍。夏天烧烤也烤不出这个味道来，这个有空气炸锅的一定要试一下。再来一道最简单的椒盐豆腐，一盒中等硬度的豆腐大概300克左右，4面都蘸上低筋面粉，放入空气炸锅的烤篮中，再刷上一层蛋液，然后用350华氏度烤10到12分钟，这个中间要翻1次面，也可视情况再加热2到3分钟，烤到表面金黄酥脆的样子就可以了。出锅再撒上椒盐，清爽嫩滑，实在太香了。最后再给大家分享烤水果片，水果片如果用烤箱烤，得烤8-9个小时，用空气炸锅的热循环快得惊人。先将柠檬、橙子都切成薄片，这个薄度根据你的需要，如果是泡水果茶可以切厚一点，如果是做装饰用可以切得薄一点。切好后都平铺在空气炸锅的烤篮中，如果叠层可能时间要加长，用250华氏度烤30分钟，然后将水果片翻个面，再烤30分钟。烤好后，如果觉得还不够干，可以再多加20分钟，只烤到自己满意为止。每年都会烤一些水果干，用来做蛋糕的装饰。切得厚的，烤得不是太干，可以用来做水果茶。尤其是家里吃不掉的水果都可以来烤。我还烤了一些苹果片，孩子都抢着吃。爱上空气炸锅的理由就是：第一，它省时；第二，它少油。在食物表面喷完油，放入空气炸锅出来的效果，比用整锅油炸出来的口感还好。关于有人对空气炸锅致癌的担心，我觉得没有必要。致癌物质大多存在于油炸食物内，这个不论你用空气炸锅或者是用传统的油炸都会有风险，空气炸锅反而把这种风险降低了。如果能够尽量的减少油炸食物是最好。好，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